我们要为了你的安全，拼尽全力，为了你的安全，拼尽这一搏，且因你而起，父神，父神。 既然我探不出你体内的火气，那我们就去找上古神尊，让他来探一探，你是不是真的坠魔？别说是你，就是今天上古亲临，本君也不放在眼里。是你弃我而不顾，将我放逐九幽。 让我集中出错，险中求生，本君坠魔，且因你而起。母神，养儿，平常你最向着母神，你让开。你怎么做儿子都可以帮你，可你现在……我这么做全都是为了这个家。你父神太累了，让他休息吧。 你是神，你是真神所托，要庇佑这三界生灵的神。真神又如何？魔神曾经也是真神。擎天创世之时就言，六道本是一体，神魔何分高贵卑贱？可神魔分正邪是非，要不是魔族，四大真神根本不会陨落。 神界也不会臣服，我们与魔族不共戴天。你就是愚众，目光，这三界你我治理的不够好吗？我们已经做了六万年的天地至尊，他日神界开启，上古重掌权柄，那我们又要回到卑贱的日子，养人鼻息。 可若神界永封，真神陨落，我们将成为这三界亘古的主宰。为什么你会变成这样？这个家该由我来管了。 你总有一天会明白，我做的一切都是对的。三界之中，强者制定规则，坠魔与否，哼，不甚重要。母神现在的魔力，可与任何真神匹敌。昭儿，你且放手去做。 若白绝死，我们便胜券在握。